你好，你的那个就是那个跑马灯，就是那个游艺场的跑马灯的那个音效已经做好了。那这个是电源的指示灯，有开电的话就是灯会亮。这个会插一个变压器我会有一颗变压器给你，你再插在那个110的插座上面然后这个是调音量的，我现在已经转到最大声了。然后因为这个是接到你的按键嘛，你的那个按键的那个开关，微动开关，你说的微动开关所以这个是我现在还是接按键，我才可以测试嘛等一下我就用这样子按你到最后你就把这个剪掉，去接你的那个微动开关一组 A、B、C 每一组都有2条线总共就是6条线现在就是 A、B、C 3个然后这边是这个是有一个音源孔，就喇叭插孔，然后这个喇叭呢，它可以有一个插头，就是耳机插座可以插上去就可以使用线我大概就是给你留这个应该有7公尺7、8公尺长，就不够你就自己再接然后这里这个是分贝器等一下就像我讲它音量就大约在120上下这个就是我本来说那个喇叭的就这个是 on off 就可以开电关电如果说你喇叭不用，你把它关掉就好，像现在这样关掉你叫我接就拉线出来给你去接开关我现在线拉出来了可是我要测试，我还是要接一个开关现在压这边 O 这边就是关掉切过去开这样就切过去开，灯亮了那现在就按你刚刚可以看到大概120上下那我测试一下，它在播的当中再按就没有作用了，还没播完你按都没有作用你在播的声音还没有播完，你再按都没有作用，包括你去按其他按键也是没有作用像你刚刚讲的你有讲过说压住不放的话，它只会播一次。你看我现在就压住不放，压住现在压住，它不会做任何动作，你一定要放开，再压一次。然后这3个，另外2个。再一个。你可以随便抓2个一起按，3个也可以了。我现在只有1只手，那是。你一个以上的按键一起按的话，它事实上它还是会抓到一个最接近最快的那一个来播啦不会说没播。关掉马上就停止了OK 就这样。